社会消息来关心，洪仲秋案发生到现在10个月了，在今天进入二审的程序。一审18名被告，只有13个人被判了3到8个月不等的刑期，让家属十分的错愕。家属决定要提起上诉。五四两旅的副旅长何江忠、连长徐信正等18名被告，上午8点半陆续到庭。洪仲秋的爸妈跟舅舅提到了洪仲秋还是相当的不舍。不过洪仲秋的妈妈说，她有梦到儿子，看起来她觉得洪仲秋已经放下了。只是对于司法，家人还是希望可以追出真相，替洪仲秋讨回公道。